开始呢，我们要先介绍一下统计是什么啊、哦？它大概的告诉你它的用途是在哪里。然后呢，我们这一本书的章节内容大概在说些什么？我们整本书教完要教你什么？好、哦，这就是我们第一堂课要讲的。好、哦，我们大概这整个小时都会在花时间在这里哈、哦。统计是什么啊、哦？好，那你如果有课本的话，你就翻开课本的第一章，就是统计是什么，这样可以吗？对吧？哈、哦，好。好，你如果放在课本呢，一开始呢会看到两个人。好，我先介绍一下背景，字看不到没关系哈。等一下我把这个字放大给你看哈、哦。我先介绍一下他的背景哈、哦，他是呢一对情侣。你回去的时候，这个叫背景杂音，你会听到这个啊。好，你如果听录音的话，应该听得到哈、哦。好，这个我没有办法控制，我消除不了，好吧。然后你会看到一对情侣呢在吃烛光晚餐，他们到一间餐厅去吃烛光晚餐。就像你跟你的男朋友或者跟你的女朋友去吃烛光晚餐一样，你记一下，你坐下来之后呢，你就打开美女，就开始想你要点什么菜，对不对？你就开始想说，哎，我今天想吃什么？牛肉比较好吃吗？还是龙虾比较好吃，对不对？好、哦，所以呢，我们一般人呢想的是左边这个人想的哦。好、哦，好，那右边这个是一个统计学家，那统计学家他的想法会跟一般人有一点不太一样。好、哦，上面就是他的想法。好、哦，那我们把它放大看。好、哦，好嘞。左边这个女生呢就想说，第一个她要不要跳汤，就像我们要不要喝汤呢，啊这个汤看起来好贵哦，啊她会不会付钱，对不对？好、哦、很多人都会这样讲，对不对？我每次上英文课，我们英文老师最喜欢讲的一个题目就是男生是不是应该付钱帮女生付钱啊、哦、在台湾好像都这样嘛，对不对？好、哦、你看在台湾呢，他都只有一张账单，有没有？那一张账单呢，那个 waiter 呢写完的时候呢都会放在哪里？都会放在靠男生那边，对不对？为什么？因为在台湾一般都是男生付钱，好，有没有？那这个女生就会想啊，那到底是不是男生付钱啊？这个东西好贵，是男生付钱。那她觉得统计学家不知道会不会小不小气，好、哦、啊，她第一次跟这种人约会，那、啊、她到底她以前有认识一个很大方的人，她、啊、那个大方的会计呢？会计很有钱嘛，就会帮她付钱，有没有？她就开始想这些杂七杂八的。我们想的都是这些嘛，对不对？好，大概就是这些。但是呢，学过统计的应该这样讲啊，学过统计也不会这样想，应该是统计学家，好不好？他对统计很入迷，很入迷，很入迷，很入迷的人才会这样想。像我吃饭才不会这样想，对不对？我吃饭只会想说，哎，今天这个到底要吃龙虾还是要吃牛肉？啊，我就开始问。像我今天中午去吃那个大汉堡，我就问说，哎、啊，这哪一个汉堡好吃？然后介绍我哪一个就吃哪一个，对不对？好，就这样子吧。好、哦，好，来，那统计学家的想法不一样哦。统计学家就会想到我以前的资讯，好，他就去想想看，哎，我以前的经验是怎样？那想到我以前的经验之后呢，我要想办法把它变成一个数字来说服我，到底要不要点这个汤？所以他就开始想，他以前的36次里面有21次蛮好喝的，还不错哦，27次哦，36次里面有27次还不错。但是他就开始想，哎，那我们今天呢，会不会主厨不一样？主厨不一样，可能就不一样了嘛，对不对？汤的味道就变了，这个汤就变得不好喝了，对不对？好，他又开始想说，他甚至想到，这个我应该是不会想到了啊。他想到说，我汤拿来之后，空气中的灰尘掉下来之后，我汤的味道会不会变质，对不对？好，有没有？他就开始讲这些乱七八糟的，好，怎么样？好，好。所以呢，其实呢，我们一般人呢，某种不确定性呢，我们并不会在意，对不对？像刚刚那个汤好不好喝，他喝了就知道了嘛，对不对？像我们最喜欢做的就是，假设他有4种汤，我们有4个人，他就一人点一个嘛，对不对？然后大家彼此喝喝看，就是好不好喝嘛。所以我们一般对这种程度的不确定性，我们并不是很在意哦，啊，并不是很在意。好，好，但是统计学家呢，对这种不确定性很在意啊。例如今天的汤好不好喝，他会为了说服自己好不好喝，所以他会去回想他36次里面有27次好喝。所以他会想办法做出一个量化哦，36次里面有27次好喝，所以好喝的几率就是36/27，这样可以吗？所以他就会想办法把不确定的事情，好，这就是今天要告诉你哦，统计的特点就是他会把不确定的事情，我不知道这个汤好不好喝，我想办法找到一个数据，这个数据怎么来的？从我以前的经验或者我收集到的资料，我把我这些数据做量化，变成一个数字。好、哦，举个例子，你每天早上开门要出门的时候，你打开门看看天空，今天天空蓝色的，应该不会下雨，对不对？这叫不确定性嘛，所以就出门了就不带伞。那、啊、不带伞呢，到时候中午之后开始打雷下大雨了，有没有？前阵子不都这样吗？打雷下大雨，对不对？
那就淋着落汤鸡回家，有没有？好，这就是不确定性，这样可以吗？好，可是呢，你现在打雷淋雨回家了之后呢，你隔天你学乖了，你打开门看一看，员工是蓝色的，你在做一件事情，我在打开电视，电视新闻告诉我今天降雨几率70%，哦，那我就赶快拿着伞，对不对？赶快出门了，有没有？所以呢，降雨几率70%是什么？就是把你打开门看到天空是蓝色的那一种不确定性，那种不确定感，他把气象学家把它做量化了，他告诉你说你的降雨几率是70%，有没有？他把它做量化了，他给你的一个数字，而且他给你这个数字之后，他这个数字是很精确的在表达我今天的降雨几率有70%哦。好，那告诉你之后呢，你就可以拿这个数字来做决策，可以吗？那这做决策，那每个人做决策的程度会不一样，像有的人认为说70%我就带伞，但是有的人认为说啊70%而已嘛，那80%再带，70%来不用，所以每个人的决策会不一样哦。哈、哦，这个以后也是，你以后你到公司上班，你生产一个产品之后，你做一个民调，那做完一个市场调查之后，你告诉你说有70%的人喜欢这个产品，那有的老板就会说哦70%好，我们可以推这个产品，所以他可以推这个产品。但是有的老板不是哦，有的老板说啊才70而已，那我们再研发再研发，等到他到80或90的时候，我们再推这个产品，这样可以吗？所以每个人决策不一样，但是你是不是给老板一个数据，让他去决定他要不要去推这个产品？气象报道是给你一个数字，让你决定今天要不要带伞出门，对不对？他就是给你一个量化的数字，然后用精确的方式来表达，好、哦，让你可以掌握不确定的程度，好、哦，让你可以掌握不确定的程度，这是统计学家要做的哦。统计学家想办法要做的，或者你学完这一门课，这一学年，整学年你学完之后，你要做的事情，你要学到的事情，就是你要去可以掌握不确定的程度，好、哦，你要可以掌握不确定的程度。好，有问题？好的，那我来看一下课本里面那个漫画。这个统计学家呢，他刚刚呢，他不是六十几次我忘记了哈、哦，等一下哈、哦。他来这里点36次里面有27次是好喝的，所以呢，他就算出一个程度，他就拿计算机来，然后按一按。记得我们这门课只要用到什么加减乘除开根号，这样可以吗？所以你只要计算机上面有根号，你拿来就可以按哦，哈、哦，按一按算一算。算完之后，他竟然跟他讲说，哎，他认为他有73%到77%之间，这个汤是好喝的，哦。如果我去喝汤，我不会做这种事啊，哦，应该也不会，对不对？好、哦，好，你大概有73%到77%之间，这个汤是好喝的，这叫什么？一个明确的数字告诉你这个汤好不好喝，对不对？好、哦。好，接下来呢，他告诉你说他认为他的信心有95%，这个叫做掌握不确定的程度。什么意思？我做100次，我来这里喝汤，100次里面真的有95次他好喝的几率在这里，但是有5次他好喝的几率不在这里。好，这就比较难一点了哈、哦、这个都我们下学期才会教。这就是说我只有95%的信心，我算出来这个值是对的，好、哦，还有5%的这个值可能会是错的，那可以吗？好、哦，这叫做信心水准。这个呢是这一门课最重要的地方。好、哦，你看民调其实都有这个，只是他把这个删掉了。等一下我们后面看哈、哦，看一个台中市选情的民调都会有这个，只是他把它删掉了。好、哦，他只告诉你说他好喝的几率是73%到77%，或者你当选的几率是60%，他只会告诉你这个，他把后面的那个信心水准的那些数字全部删掉了。那我现在要你学的就是这门课，让你学就是其实后面还有一个掌握不确定的程度，就是那95%的信心。好、哦，这是这门课最重要的哦，我们后面会讲啊、哦。好，那我们来讲一下，我刚刚一直讲这个例子是最好的哈、哦，我上课里面觉得最好的例子就是降雨的几率啊、哦，降雨的几率是学统计里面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例子哈、哦。那这一张图呢，在雅虎。